with this dress, you got it. This fit so good, you flaunt it. I see you, babe. Can't wait for later. Can't get enough of you. 电梯门要关了。Come on and show it to me.老婆，你今天真漂亮。首先，我要先谢谢我老婆，在最棒的时刻走进我的生命里。我从来都没想过，我们临时约了一趟垦丁，就遇到了未来的老婆。还记得当时对你的印象，就是一直很可爱的，一直笑，一直笑，笑着笑着就走进了我的心里。I won't mind if I loved you till the end of time.Darling, all the privilege would be mine. I don't take it for granted. 亲爱的廖建峰先生，今天终于到了我们结婚的日子。一直觉得能够在茫茫人海中遇见你，就好像命中注定。曾经不觉得这辈子一定要结婚的我，却在遇见你之后也开始向往与你一起的婚姻生活。 In all my imperfection I thought I learned my lesson That I'd never be loved by someone like you 你是我永远的情人，也是我的前队友，更是我想宠坏的小公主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会成为你的丈夫，建立一个属于我们的家，一个为你遮风避雨的家。我会牵着你的手一起老去，老婆，我爱你。Someone like you阿姐，我要娶你了，加油加油！爱的问题大考验，请问阿宝生日几号？2月4号。错，4月4号。干杯！新郎和伴郎以喝交杯酒的方式把香蕉吃完。为什么我特别大根呢？请在10秒内找出阿宝的脚印。5、4、3、2、1。感觉快在紧绷哎！好，一二三，生气，超气，哎哎。谢谢你让原本独立坚强的我知道，原来在我低潮、脆弱、无助的时候，还有个强力的依靠，能够给我靠着。替我分担我的烦恼与情绪，并且重新让我展颜欢笑，因为你让我对未来充满了希望。老婆，谢谢你陪我经历这么多事情，让我也尝试了很多不同的以前没做过的事。未来我想跟你一起生活，一起去很多地方，不管以后生老病死，我都会陪着你，牵着你的手，老婆我爱你。希望我们依然能够互相扶持，我将会做你最强力的后盾，最给力的神队友，在你工作疲惫时回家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，替你准备好吃的，替你分忧解劳，只要世纪依旧运行，我便陪在你身边。如果可以，我想一直牵着你的手，直到我们白发苍苍。 And I swear to never let you go, not even for a moment.